所以它在今年夏天的讨论度绝对稳居断层的首位。爱它的人爱不释手，恨它的人想要将它大卸八块，真是墙头草啊我。2025夏季的流行趋势来啦 ！Hello， 大家好，我是 Jackie， 欢迎大家回来我的频道。其实距离我上一次发流行趋势已经快半年的时间了，那半年来也是风水转换，日月更替，最近又进化出了许多更适合夏季的流行元素。如果你最近刚好缺少穿搭灵感，想要为日常生活、度假、约会、逛街、旅行准备最新的单品，那这期视频一定会帮助到你。跟往常一样，所有提到的元素都会整理在视频下方信息栏里面，方便大家去搜索。好的，那就废话不多说，我们赶紧开始今天视频吧。如果大家都看腻了朴素的纯色系单品呢，2025年的春夏，所有的时尚博主都选择了用波点 polka dots 来装点自己的夏季穿搭。它也是活力、优雅、俏皮、大胆、学院以及艺术感的平衡。我最近一打开自己的 Instagram 推荐，满屏都是波点，真的很难不让人心动。波点元素它的流行是最早出现在各大品牌的25春夏大秀上，比如说 Jacquemus 还有 Acne Studios 等等，所以它在今年夏天的讨论度绝对稳居断层的首位。我是被这一张非常出名的 Instagram 博主图吸引入坑的。目前这个波点断全就还是断货的状态。Polka dots 也就是波尔卡圆点，它是由一系列实心的圆点组成的图案。我们一致认为它跟19世纪中期的波尔卡舞蹈同源，所以它最早也是出现在舞者的表演服装上，后来就逐渐发展到了时尚、音乐、艺术、建筑以及家居用品上的运用。比如说戴安娜王妃，她就不止一次穿过波点套装。草间弥生她的波点作品也是非常网红啊，就是大家的打卡圣地了。单品推荐上面，我们基本上可以在各大品牌里面都找到类似的单品，而且除了服装之外呢，头巾、丝袜、鞋子、包包等等配饰也是一应俱全的。图案方面呢，我觉得小波点就会更加的可爱、富家千金一些啊。代表作品就是 miu miu 的裙子啊等等，我们也可以大胆的尝试 For Love Lemons 的这一件红色的波点裙子 ，Reformation、Relaxation Park、Magda Butrym 还有 Ganni 等等都有。非常推荐双胞胎博主穿过的这件 Belle 的波点夹克，我觉得大体量波点在视觉上会更加的日常大气，不挑人一些。伦敦的网红品牌，也就是开头那个博主穿的苏萨穆萨的半裙、Cezanne 的连衣裙以及 Linus。今年夏天讨论度最高的色彩元素绝对就是可露丽风。相信稍微关注一下穿搭的小伙伴都会了解过这个元素。可露丽或者是可丽露，它本身是一个法式的小甜点，它就是由法语翻译而来的。那么说的通俗一点，可露丽配色其实就是莫兰迪色系加上焦糖棕，对应了典型的焦糖外表加彩色糖霜或者是内里。呼声较高的配色方案就有玫瑰可露丽、黄油可露丽和盐系可露丽等等，再加上条纹、褶皱、蕾丝等等元素，它就是一种非常天然的法式复古感。我觉得大家如果看腻了黑白灰，那么就可以在今年夏天尝试莫兰迪色系的上衣，搭配棕色的半裙和工装裤，然后可以学这些 Instagram 博主叠加一双彩色的球鞋，比如说阿迪和 Puma 等等，他们就是最简单易学的可露丽搭配公式。我在很多小众品牌的夏季 lookbook 里面都看到了七分裤的身影，它的英文就是 Capri Pant， 恰到好处的露肤度，再加上它对各种风格的消化能力，就会让它在春夏的使用场景非常广泛。而且我觉得它真的可以搭万物，优雅知性、千禧复古以及极简轻奢风格都可以。Capri Pants 七分裤它最早可以追溯到20世纪的中期，在1948年，时尚 icon Sonia Delanner 设计出了第一条七分裤。那么到了今天，我们可以把长度从膝盖到脚踝的裤子都统称为七分裤，而今年主要流行的就是紧身版的七分裤，黑色为主。乐基儿、张柏芝、布兰妮、Sarah Jessica Parker， 还有贝拉哈迪等等千禧复古女神都有精彩的演绎。那在穿搭上面呢，我觉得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身高来选择七分裤的长度，越短越显腿长。同时搭一双中高跟鞋或者厚底鞋就会非常凸显比例，也可以增加穿搭的层次感。颜色上面，黑色肯定是最时髦、优雅以及百搭的日常款。同时我也看到了工装牛仔和豹纹的款式，就适合更加休闲日常还有个性化的搭配。我在年初流行趋势中跟大家提到过 boho chic， 也就是波西风，其实就跟波西米亚风没有任何的区别。先跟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波西风的穿搭公式吧，就是我们可以用大面积的莫尔边、流苏还有褶皱来增加一种浪漫和柔软感，再用小面积的牛仔帽、西部靴、铆钉和皮带来增加一种重工感，从而达成一种非常奇妙的平衡。代表品牌当然就是版型超绝的 Free People、Anthropologie 还有 YOLO。然而在日常生活中，我们不是每一天都在参加音乐节
或者是去度假。所以我们应该如何将波西风 boho chic 融入进日常穿搭中呢？我个人最近看到了很多绝美的波西风配饰叠搭，它绝对是今年夏季最火的配饰流行趋势。我的主要灵感还是源自 Chloe 的25春夏秀场，各种叮当响的复古金属，再搭配日常柔软浪漫的穿搭，就非常有氛围感。而且今年夏天它流行的主要是各种带有部落感元素的波西风配饰，主打一个原生态。比如说法国女生最爱的小众品牌 Margaritini， 它今年真的超级火，彩色宝石串珠加手工感的小金片，搭配极简风格的穿搭，就会有一种很独特的复古和艺术感。说到这里呢，大家也都会发现，自然材质、手工感、色彩和部落风就是波西风 boho chic 的关键元素。常见的元素就包括了绿松石、月亮、金币、恶魔之眼，还有边绳等等。接下来想要介绍一个从去年就初展头角到今年夏季全面开花的一个流行趋势，就是大体量手镯。我非常喜欢这个元素，就是因为夏季的穿搭主要就是以高露肤度和轻薄的面料为主。那这个时候这种大体量的手镯，它会有一些增加视觉焦点、强调穿搭重点的作用，跟轻薄柔软的面料形成了一种反差，相互凸显对方。我关注它也是源自 Tiffany 在去年大火的一款单品，就是 Elsa Peretti 的 Bone Cuff， 它是设计师本人在1974年的作品，雕塑感的形状和流畅线条就极具艺术美感，搭配极简风格真的绝美。那直到今年各大品牌都推出了类似的款式，就比如说我们在 COS 就可以买到它的平替啊，大家就搜索 Silver Cuff 这样的关键词就可以了。搭配方面呢，其实今年夏天会更流行复古感更强的金色手镯。我很喜欢的超模 Elsa House， 她的近期穿搭都离不开金色手镯。如果大家喜欢更加日常和低调的款式，那么白色、黑色和透明的手镯就会更加的低调沉稳一些。我在上一次的流行趋势中跟大家分享过渔夫美学 Fisherman Aesthetic， 不知道大家还有没有印象？这个趋势发展到25夏季最火的单品居然是船鞋，也就是 boat shoes。其实早在 Miu Miu、JW Anderson 还有 Aura Lee 它的24春夏秀场就已经出现过这样的单品了。它在今年也是顺着渔夫美学全面开花。我是从我非常喜欢的小众鞋履品牌叫 Vagabond 25春夏的新款中种草了这个船鞋的单品。我个人觉得 boat shoes 它跟日常穿搭的适配性是非常高的，比较偏向于中性复古、硬朗和雅痞风，会给夏季的城市穿搭增加一丝海岸的湿润感，是一种很劲奢的工装风格。那这个元素它也是由来已久的，它最早是鞋履设计师 Paul Sperry 在1935年为海上的水手专门定做的，在轻便舒适防滑的同时又很时髦耐看。那么在单品推荐上，最原汁原味的 Sperry 船鞋它现在还在售，而且价格很友好。如果你是富婆呢，可以无脑的去冲miu miu啊。除此之外，时尚层面的性价比最高的单品当然还是 Vagabond、Timberland、Cezanne 还有 Anthropologie 等等。爱他的人爱不释手，恨他的人想要将他大卸八块。那就让我们来有请今天争议最大的流行元素鱼嘴鞋。miu miu在它的25春夏大秀上大量使用了鱼嘴鞋这个元素，再加上 logo 袜套来混搭各种学院风格的单品，其实突然给了我很多的灵感，有点像几年前的 Crocs， 就是一开始很讨厌，后来又真香了，真是墙头草啊我。如果大家对鱼嘴鞋的印象还停留在00几年的明星红毯造型上面，那我认为大家也可以多在鞋型还有材质上面多下功夫。比如说miu miu的鱼嘴鞋，它就去掉了非常厚重的防水台，整体看上去就会更加的轻巧可爱和凉爽一些。又或者 RA 它的这一双我也很种草，它会用到更加简洁流畅的线条和皮质来设计鱼嘴鞋，最大程度上提升了它日常的搭配可能性。Prada、Alaya、Tory Burch 都有非常时髦的单品，尤其是 Acne Studios 的这一双真的颠覆了我对鱼嘴鞋的认知，真的绝美。不知道你们现在可以了吗？大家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我，或者是弹幕上打1。说到 Clean Beauty 的影响，欧美的美甲风格还是以简洁的款式为主，同时它在各种基础的款型上面又做了一些变体啊。第一个就是各种法式的变体，虽然都是法式，但是我们可以在夏季把它改成各种莫兰迪色系，比如说奶油黄以及清透的蓝色和粉色等等，同时也可以加入一些镂空线条、猫眼法式以及珍珠和花朵等等细节，它们都会提升法式美甲的层次感。第二个就是 Aura Nails， 也就是腮红晕染渐变美甲，这款真的是绝了，我是在我的朋友那边种草的，也是美甲师们亲自认证的一个大火款，粉色和日落橙色都绝美。最后一个就是各种夏威夷风格的花朵，也是夏季的大热款，光看图片我就闻到了沙滩和海岸的味道，计划出去度假的小伙伴可以多多考虑这一款。好了，今天的2025年夏季的8个流行趋势到此结束，你们最喜欢哪一个都可以留言来告诉我。谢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和鼓励，那我们就下期视频见啦，拜拜。